是李家雄，现在是2020年5月1号，这个早上9:47，这个、早上看病，然后现在播《论语心》第82集，《论语心》82集呢，他讲是第15篇第5章，子张问行，子曰：“言忠信，行笃信，虽盲目之邦行矣。”言不忠信，行不笃信，虽周礼行乎哉？所以在这个《论语》里面跟《内经》这个次节篇里面呢，它有些是重复的，有些是交叠的。那这个第15篇第5章呢，他提到就是说：“子张问行，子曰：言忠信，行笃信，虽盲目之邦行矣。言不忠信，行不笃信，虽周礼行乎哉？”他密则见其参于前也，在矣则见其意义恒也，忽难后行，子张书之身。所以他讲半天，子张把它写在他的腰带上，就像我们做小抄或在口袋里面。那这个书之身是写什么？就写6个字：言忠信，行笃信。言忠信，行笃信呢，在《论》里面呢，就是就像第9篇第13章。就是子欲居九夷，子欲居九夷，或曰肉，比肉的肉。子曰：君子居之，何肉斯有？所以在《论语》里面，我们在讲这个子贡问友，子曰：中国的圣道是不可折此。樊迟问仁，子曰：居处公之事，即与人忠，虽失夷狄，不可弃也。所以言忠信，行笃信。所以在第15篇第16章，子谓子产有君子之道是焉，其行己也公，其事上也敬，其养民也惠，其使民也义。那这个是一个脑子呢，我们大脑呢，它在控制上，我们大脑皮实大概只有0.3公分，那它分50个区，那大脑皮实包裹里面呢，我们它塞进去了大脑边缘系统，在它的深部跟内部，就是间脑啊、基底核啊、当边系统在这样，然后才有中脑、桥脑、圆脑。那我们12对脑神经，第1对对脑神经就在这个间脑这部分控制，就是间脑就是上视丘、下视丘，然后大脑边缘系统基底核，然后中脑控制第3、第4对，桥脑5、6、7、8，然后圆脑9、10、11、12。所以这个呢，在我们言忠信，行笃信，虽盲目之邦，言忠信，行笃信，言就是你讲话，行就是你手脚。那这个事实上在16篇第10章里面，子曰：君子有9失，事失明，听失聪，色失温，貌失恭，言失重，事失敬，疑失问，愤失难，见得失意。事失明，听失聪，色失温，貌失恭，言失重，事失敬，疑失问，愤失难，见得失意，一共有9次。所以在《论语》里面的观念，就像我们在讲《内经》次节篇一样，它有尘埃跟荒芜。尘埃就是把身上的灰尘抖掉，那最重要就是你的天龙跟廉泉要活动。它这里有颈部淋巴结、小淋巴结。那这里呢，颈动脉、颈静脉、椎动脉、椎间盘也都在转动，所以廉泉呢，它关系着我们颈动脉、颈静脉；天龙呢，关系着我们颈动脉、颈椎脉以外，它还关系着椎动脉、椎静脉。所以你的活动越大，就像养天地之正气，花古今，花古今是完人；就像抬头望明月，就像勾践卧薪尝胆。就像班超出使西域，那这些都是让我们身体心理能够达到一个境界。所以发门呢，就是耳朵在日中的时候扎针，然后武器让它耳目能够充，最主要是7、8、9、10、11、12脑神经，因为这样刺激以后它带动。所以尘埃发门都一样，那去爪是让关节之后呢，然后一般是以放血来让它通畅，但是它事实上
换血来通畅的时候，就让血络能通畅。血络通畅，放血当然是有它的效果，但是在针啊、灸啦、包银汉桥啦、度假放假、游山玩水啦、有氧运动也是有它帮助。那侧衣呢？侧衣就是把衣物脱掉。侧衣他说就是进赤诸阳之奇书，就是补足手胎以去其汗，汗去热去汗稀，叫热去掉以后汗就稀少。比如我今天早上跑4公里，大概流掉0.6公斤的汗，回来去打易筋经30分钟，再流掉大概半公斤的汗，那身体就会很轻松。但是我不可能一天到晚都这样子，一天有一次这样就不错了，但是它可维持了4-5个小时。所以早上起来我是一条龙，但是到了中午以后我就一条虫，要搬完的时候就是痛不欲生，就想吃了算啊。解惑，解惑就是他的内经世界这一面说，进赤诸阳之奇书，补足太阴以去其汗，热去汗稀，这是侧衣。解惑是大风在身，血虚血脉偏虚，颠倒无常，胜于迷惑。这东西搞不清楚，南北搞不清楚，上下搞不清楚，就是颠倒无常。所以泻有余补不足，阴阳平复，用针如此，急于解惑。他讲针，但事实上针灸扁药带阳讲叫对症杂以治，它就有它的一点效果。所以我们在观念上，像在脑部大脑病理系统里面，大脑病理系统里面，它像绣球，它跟扁桃体的关系是很密切。那扁桃体呢，它最主要的来呢，它扁桃体是分界条来的，分界条来的扁桃体。那海马呢，海马回正曲线是乳头体，所以在这个乳头体跟扁桃体之间呢，它这个乳头体、扁桃体，它最重要的是它的这个内侧部是嗅觉，然后中心核是味觉，外侧部是恐惧，所以我想报仇效应就在这个扁桃体。所以大脑基底核，它当然有尾状核啦、皮壳啦、淡苍球，然后间脑呢，它就有视丘、上部视丘跟下视丘，然后它跟脑下垂体通畅，那我们的脑部就大脑、间脑、中脑、桥脑、眼脑，脑干就是中脑、桥脑、眼脑，那脑干就负责了我们就是脑神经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然后在《论语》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的身心灵的共鸣。那我们今天呢，《论语》第82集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各位。